我在村里看到有猫一直盯着你怪叫，那你可就要小心了，问问自己做没做过亏心事，他们可不是在对你卖萌，而是要向你索命。因为在娘头七那天，一群猫站在他的棺材上，发出婴儿啼哭般诡异的叫声，那双在夜里泛着金光的眼睛注视着村子里的每一个人，整个村庄都人心惶惶。在娘的葬礼上，那群猫注视过的人一个接一个离奇死亡，村里尸横遍野，冲天的大火掩盖了所有的罪恶。悬疑小说千千万，腹黑女二战一半，报警男友连好 WiFi， 精彩故事现在开始。断头乡尸鬼庄，恶业相连皆虚妄。这晦气的是出现在娘的葬礼上。坐了4小时的车，我终于从学校赶回了家。院子里的人们正在白先生的命令中搭设灵堂。一进屋门，我便看到娘身上穿着宽大的寿衣，直直地躺在黝黑的门板上。她的头顶放着一碗白饭，一把细香，一顶香炉，一个酒杯，一盏油灯。我哭着就往她身边扑，爹想拦住我，我却无视他，硬是将他撞到了一边，离得近了，我才看到寿衣高立的领子里，我娘的脖子上尽是青紫的掐痕。愤怒席卷了我的理智，我大声地质问爹：“你到底对他做了什么？娘身上的伤是怎么回事？人到底是怎么没的？”爹一脸的不耐烦，起身就要往外走。我见他这样，直接拿出手机准备报警，才刚按键，手机被人拍飞出去，重重摔在墙上。我买来的二手机本就是很旧了，现在直接碎得不能用了。银胡子猥琐地看着我笑：“老孙，你家丫头要报警抓你呢。”爹听了银胡子的话，回身就向我脸上打来，火辣辣的疼刺激着我的神经。屋里的动静惊动了院里的白先生，看他走进来，爹和银胡子都换上谦卑的表情。他睨了我脸上的红印，声音平淡却威严的开口：“熊熊和老孙过来，都别瞎折腾了，先把机香点上，别耽误时辰。”我无助的滑坐在娘身边，什么也说不出来。爹则拿起了细香，凑到油灯前，刚要碰到火苗时，油灯就突然被风吹得摇晃起来。关上门窗后，爹又试了4、5次，可怎么都不能把香引燃。他的额头现出了汗水。白先生皱了皱眉，双手结了法印，口中念念有词。此时油灯安静下来，爹又做尝试，可依旧无法点燃香。白先生这怎么办？爹的声音里尽是颤抖。见他这模样，我却不禁大笑起来，哈哈哈！爹，你是在害怕吗？你在害怕什么？你的香我娘不要呢？许是被我的话激怒，他又要上前打。我才刚举起手，屋里突然刮起狂风，娘的短发被吹得发丝飘荡，宽大的寿衣不停摆动。爹似是被这场景吓住了，他小心地往白先生身边挪去，白先生却走到我跟前，一把将我拉起，将3支香按到了我的手上。熊熊，你来点，这香点，不然你娘是找不到投胎路的。生前不能随心，死后还无法转生吗？我颤抖着尝试了几次，可我的香也点不燃。想来我娘是真的不想走吧。白先生直接把爹的手抓住，他用匕首划破爹的手指，绯红的血瞬间滴到了油灯里。他又拿出一张符纸，口中轻念：众生多结冤，冤深难解结，一世结成冤，3世报不歇。我经传妙法，解除诸冤业，文诵至心听，冤家自散灭。符纸凭空化作灰烟，香终于点燃。可白先生的脸色却格外的差。而此时，一个疯疯癫癫的女人把门撞开，跑了进来。这疯女人是我的大姨，我娘的亲姐姐。爹说娘和大姨是地震那年逃来的，他好心收留了她们姐妹，给了她们一个住处。我爹说这话时，娘的脸上总是透着莫名的哀伤。爹看她进来，直直就向大姨身上踹了一脚，又不耐烦地对着我吼：“把这疯子拉出去，别在这里添乱。”担心大姨又被打，我连哄带拉的把她带回了房间。路过灵堂时，她嘴里还一直叫喊着：“妹子妹子，快跑啊！”院子里的男人们听到声音，都不怀好意地看了过来，那眼神太过赤裸，我的后背沁出冷汗。农村里出殡流程最是繁杂，正所谓1日门板平尸院，2日想编入清官，3日撒钱进祖坟，保的后代世事关。可回想起刚才那怎么也点不燃的香，我总觉得娘的死没那么简单。我明白娘这是有怨。而此时，白先生已将爹带到了一个角落，他面色不善地盯着爹的眼睛：“老孙，熊熊娘到底怎么死的？你不和我说实话，恐怕明天入关还会出事。”爹眼神飘忽，他低下头，不敢直视白先生的眼睛，过了好久才口中支吾着：“那天我们生了口角，我一生气就推了他一把，他人就这么没了，我可真不是故意的。”白先生冷笑着，只留下一句：“好自为之”，转身就走了，将大姨留在房间，我独自守在娘的身边。白先生走之前特意和我交代：香不可断，灯不可灭，这里的事都交给你了，你今天夜里就好好的看着。直到后半夜，我正坐在椅子上昏昏沉沉时，一阵尖叫声猛然传进我的耳朵，那是大姨的声音。来不及多想，快跑着冲回房间，却发现卧室门被从里面反锁，几个男人猥琐的笑声从里面传来。这个疯子平日里都被那臭娘们藏得挺好啊，这下我看谁还能管你。还真别说，这疯子长得可真不赖啊，啧这小身段真是迷死个人。哥们可就不客气了，这几个人里竟然还有我爹的声音。哼，你们就好好玩吧，说好了一人200块，明天可都给我送来。随着衣服被撕扯破碎的声音传出，我的理智也被冲破，随手抄起院中的锄头，今天哪怕是拼了你死我活，也绝不能让大姨受到伤害。可就在我准备动手破门时，股股阴风从后方吹来，一个身影却飘到了我的前面，凭空消失在门前。虽然速度很快，但我看得清楚，那分明就是我娘。我被吓得愣在原处，手脚麻木，动弹不得。屋里方才还在浪笑的男人，这片刻便大叫起来，如丧家之犬般跑了出来。几个人口中喊着鬼有鬼，饶命饶命啊！边叫边向门外跑去，一路上撞翻不少灵堂里的
的东西。也不知谁家的狗叫了第一声，村里所有的狗都狂吠起来。缓上来的我连忙跑进了卧室，戴姨蜷缩在床的一角，爹被吓晕在了一旁。屋里已然没有了娘的身影。在跑回娘身边时，我发现刚换过的香已经灭了，油灯也同样熄灭了，娘还静静地躺在那里。此时我已是没了力气，眼前一黑，晕倒在了娘的身边。一大早来到我家的白先生将我推醒，我哭泣着向他讲述了昨天的事情。起身查看娘的尸体时，却被眼前的景象吓得颤抖不已。娘原本的短发已长到腰间，她的脸上因岁月留下的皱纹已消失不见。这模样我曾见过，娘仅有的一张未成婚时的照片，那时的她不过17、18岁，此时的模样和照片里竟完全重合。白先生看了我娘许久，他叹了口气，让我带他去找爹。他黑着脸用凉水把爹泼醒。爹见到白先生如见救星般四肢启用，爬到白先生的脚边，抱着他的大腿哀求先生救命啊！那女人变成鬼了，她一定是来杀我的。白先生像看垃圾一样看着地上的爹，仿佛在欣赏此时地上人的卑微。过了许久，他才冷笑着开口，快叫人来吧，遗失入关。好好好，我这就去找人。爹似得了圣旨，马上就要跑出家去找人。别急，你得把昨天在这的几个男人叫来，让他们来遗失。爹有些迟疑，白先生却好心解释，做了什么自己心里都有数，如果怨气不除，可没有一个人能躲过去，速度快一点，过了时辰就来不及了。爹屁滚尿流地向门外跑去。白先生的脸上恢复了往日的平静，可我却看出他极力掩盖的愤怒。我们村是个在半山腰的小村庄，一共也就20-30户人家，离镇子里还要半个多小时才能到。爹娘只生了我一个女儿，那之后我娘再没怀上过孩子。爹常骂娘是不下蛋的母鸡，在外面和别的女人勾勾搭搭。那时奶奶还活着，对于村里面关于爹的流言，奶奶还夸赞不已，只觉得是自己儿子厉害，女人们都喜欢。他说那话时面上满是骄傲，他身边的女人换了好几个，却一个怀上的都没有。最后他不信邪的去了市里的医院，竟然查出是他自己不能生育了。当时我已经上了小学，他回到家用木棍打了娘，一天一夜，小小的我在门外拍着门哭喊哀求，几个婶子嗑着瓜子在门外嘀嘀咕咕，却没有一个人肯来帮助。奶奶则坐在地上撒泼，砸盆砸碗的在院里骂我娘是狐狸精。直到我和爹的亲子鉴定下来，确认我就是他的女儿后，娘才被从屋里放了出来。自打上小学开始，爹不肯给我出1分钱，娘就偷偷去卖血，为了他也为了我自己，我一直刻苦读书。上了高中后，我申请了学校的补助，又因为成绩好得到了奖学金，这才勉强读了下来。每次从学校回家后，爹都会骂骂咧咧个不停，上个屁的学，上学能有什么用，还能生出金子不成？你这年纪都能嫁人了，赔钱货还在花家里钱上学。他一份甜淫的咒骂，仿佛我上学就花空了他的钱，即便他从未在学业上为我出过一分。后来我考上本市的大学，成了这闭塞村庄里第一个本科生。爹把我的身份证件和录取通知都藏了起来。娘跪在地上求他，语气里满是绝望，老孙你就让熊熊去上大学吧，他以后肯定能出人头地，那时候你的好日子不就有了吗？爹一口闷下整杯啤酒，气不打一处来的把杯子扔到了地上，破碎的玻璃划伤了娘粗糙的双手，他也不躲闪，任凭鲜血滴滴落下。你当初生的要是个儿子，我卖房子也供他，赔钱货也想上学，便宜了别人家。当初要不是为了高中能多彩礼，你以为我还能让你读完高中？娘不肯放弃，继续哀求，大学肯定不用你出钱。熊熊说学校能申请贷款，他自己还能打工。我也在一旁跪下，只说以后每个月自己会努力打工。我咬了咬牙，还承诺会按月给家里打200块钱。我以为是有了钱的诱惑，爹才让我去学校报了到。直到现在，翻看着娘生前留下的日记，我才知道，原来爹同意我上学，是因为娘答应他，用他自己的身体帮爹爹赌债。我双眼通红，望着灵堂前围着白先生的几个男人，他们的名字书写在娘的日记本里。我的怨恨达到了顶峰。白先生叫他们来到娘的尸体前，看到娘现在的样子，几人更是吓得三魂没了一魄。白先生命令他们跪下向娘磕3的响头，爹和银胡子几人毫不犹豫地照做。咚咚咚的声音在房间里回荡，他们要抬门板到灵堂前入关，可抬了几次门板都纹丝未动。躺在上面的我娘嘴角似有上扬，几个人都眼带哀求地望着白先生。银胡子颤声询问这抬不动可咋办。白先生拿出一把亮银色的小刀，让几个人把手指划破，点在门板上，几人忍疼照做了，血滴落在门板上，在用力时竟抬了起来。就在抬起的瞬间，那些血随着震动流到了我娘的身下，消失在了门板上。娘的脸色似乎没那么惨白了。白先生心情似有好转，微笑着跟在几人身后。入关的过程很顺利，没再发生什么奇怪的事情。几人的脸上明显放松了许多。香火已经灭了，白先生让爹再次点燃，照着昨日的法子滴了爹的血进油灯里。爹把那点燃的香插在香炉里的一瞬间，3支香齐齐从中间折断，也不知哪里飘来了儿童稚嫩的歌声。断头香施鬼庄，夜香连接虚妄，断头香施鬼庄，夜香连接虚妄。爹的身体明显僵住，又连续3次，每次3支香都是在中间齐齐断开。院子里的人面上都滴下了冷汗。白先生自腰间取出拂尘，单手掐指不算，四周一下就安静了下来。不好，随着他这一声传出，灵堂外突然窜出了几十只猫。白先生拉着我躲进了一旁的柴房里，只留下爹那几人还在院中。猫们喉咙中发出公鸡的尖刺声，纷纷扑向了院里的几个人身上。一阵喧哗声后，几人身上都满是抓痕，其中一个叫刘老七的人却面朝下趴在地上一动不动。刘老七的哥哥刘老二跑到他跟前，把他翻过身来。他看到刘老七的脸时，疯癫大叫地跑出了我家，嘶哑的声音在村中回荡着他来
来报仇了，他来报仇了！有鬼有鬼！待大家在查看刘老七时，才看到他面上血肉模糊，竟是没了脸皮。一只三花猫窜到了娘的棺材上，他嘴里叼着的正是一张血淋淋的皮，似是受了很大刺激。银胡子用力扑向棺材，想要将猫抓住，猫轻巧一跳便躲了过去，可娘的棺材盖却被他推开了，咣当一声，棺材盖应声而落。爹和银胡子都吓得面色惨白，白先生则轻叹了口气，小声呢喃着：“看来你是不想放过他们了。”几十只猫就趴在我家房顶和围墙上，它们眯着眼盯着院里，那眼神和捕猎老鼠时如出一辙，看着地上已没有呼吸的死人，我的内心却升起一阵畅快。不久，刘老七的娘哭喊着来我家，还没进门就听到她的叫骂声：“哎，千刀的孙家，我2个儿子好好的，现在一个疯了，一个死了，我要你们偿命！”她进了门就扑到自己儿子尸体上嚎。过了许久，见没有人搭理，她才抬头正要继续骂人，却被院子里的情况吓住，把话又咽回了肚子里。娘曾和我说过，她有过一次带着我和大姨一起逃跑的机会，可那次就是村里的几个大婶把我们押了回来，眼前的这人也在其中。猫们见了她齐齐起身，忧虑的光在他们眼中闪动。刘家大娘哪里见过这场面，招呼跟着来的几个小辈，把刘老七抬起就跑回了自家。我爹银胡子和沈麻子再也受不了了，他们求着白先生，请先生给我们指条生路吧，咱们以后肯定做个好人。白先生笑眯眯地指着我娘的棺材：“你们把棺材盖上，上钉封棺，今夜子时就下葬。”几个人听到子时就吓得不行，银胡子更是连连摆手：“现在这么血性，大半夜的哪还敢进坟地？先生别逗咱了，可快想想办法救命啊！”胡东苗已是尸鬼，现在他手里已经有了人命，想着是拼了自己不能入地府，也要为自己报仇雪恨呢。今天子时我会在坟前做法，若能平安入土，你们还能留下性命。3个男人也别无他法，只得离这灵堂远远的，等着夜晚的降临。白先生则拿了一沓黄纸外出，他在村里散了话，说我娘生前怨气颇重，谁曾对他有过伤害的，就从白先生那拿走些黄纸回家，在大门处烧掉，将灰散在自家的院子里，可保暂时无忧。不然他若是报复下来，你们谁参与过害他性命，那自己也要小心了。没有害过人的也不用怕，没有因果，他自是不会找上门的。白先生回来时，手上的黄纸已经都派发完了，我盯着他空着的手发呆，他似是有所察觉，走到我身边：“熊熊别怕，你娘是个好人，即便做了鬼，他也会保护你的。”我的鼻子一酸，抬头看着白先生的脸：“白先生，我娘是被人害死的，对不对？你明明都知道的，对不对？为什么不报警？”他摸了摸我的头，安抚地看着我，他的嘴角动了动，虽然声音很小，但我还是听到了，只是恶有恶报罢了。我陪在大姨身边，守着我这世上仅存的唯一亲人。日落时分，外面就乱了套，刘老二在家里上吊自杀了，刘大娘在我家大门外哀嚎，却怎么也不敢踏进我家门一步。姓孙的，你害死我2个儿子，老娘跟你拼了！我告诉你，你不赔我50万，这事完不了，快给老娘滚出来！我爹许也是恼了，他提着镰刀跑到刘大娘跟前，声音嘶哑地咒骂着：“死婆子，他们死了那就是活该，当初在牌桌上坑我的钱，还睡我女人，现在他们没了命都是自己找的，你少来这里撒泼，1分钱我也不会给你。”他手上的镰刀因为愤怒而不自觉地挥舞着。刘大娘看向在外人面前软弱的我爹，竟敢在他面前来硬的，他披头散发地向我爹扑过来，谁想脚却被一块石头绊住。当他向下跌倒时，手臂正好从镰刀尖上划过，他的胳膊在肩膀以下、手腕以上浮现出一条如血虫般的诡异伤口。刘大娘见爹真的下手伤了他，反而没了刚才的气焰，他如看魔鬼般注视着我爹，跌跌撞撞地跑走了，写在黑黝黝的土地上留下了印记。大地吸引着一切，似乎想要得到更多。月上枝头，该去坟地了。我们一行人趁着月色向坟地前行，我爹银胡子和沈麻子抬着棺材。说来也怪，这棺木沉重，又走了这么远的路，可他们3人却显得异常轻松。这怪异的情况他们自己有所察觉，也不敢深想，只想快将人入土，保了自己的性命。白先生手拿纸钱，走在最前面开路，纸钱不停被抛向空中，犹如雪花般纷纷散落下来。纸钱的尖角滑落下来时，不经意地划破了3个抬棺人的皮肤，血沾到棺材上又很快消失，但他们似是毫无察觉。我们的身后总有光点闪过，那些猫也跟了过来，它们无声无息的，只有眼睛在黑夜里闪耀着。离坟地不远时，白先生轻声嘱咐棺材不可着地，等下我会在墓碑前做法，我让你们放，你们便直接把棺材放在提前挖好的墓穴里，都记住了吗？几人都不住的点头，表示自己会按要求办事。走进了娘的坟，我的身上顿时起了一层鸡皮疙瘩，除了墓碑所在方向，其他3面都被松树围住。这地势也奇怪，是个后高前低的位置。白先生将一把纸钱点燃，扔入了墓穴，又从怀里拿出5枚铜钱置入其中。他指挥着3人将棺材放入墓穴，棺椁接触地面，发出了沉闷的咚声。白先生手持4支香，拿出黄纸引燃，口中轻念：“弟子白朗经收到鬼，助其完愿，以此节约。”香被插在米碗里的瞬间，3个男人都齐齐向墓穴方向转身，他们眼神空洞，动作也很是僵硬。不知何时，空中显现出一个身影，他长发及腰，身着寿衣，我看得清楚，
那就是我娘。顿时猫的哀叫声从四面传来，此起彼伏的声音，似是一首哀乐在空荡的林间回荡。它向前飘荡一步，那三人便也向前走一步。我站在后面无措地目睹着这一切，看着飘在空中娘年轻的面孔，我竟没觉出任何的恐惧感，直到他们都直直扑进了墓穴，叠趴在娘的棺材上。我的脑海中突然涌入了一段奇怪的画面，年轻的娘拉着戴伊疯狂地跑着，可各个路口都被人堵住了，那些人的脸都是那样熟悉，不正是我们村的村民们？被捆绑的我娘被疯狂地殴打辱骂，你以为你还跑得了？孙驼则可把你儿媳妇看好了，大晚上的还得给你们抓人，早让你把她的腿打断了。咱们村买来不听话的女人，打断腿的都老实了。画面一转，在我家的偏屋里，大姨恐惧地嘶吼着，几个男人淫荡的笑声刺得人头疼。我娘手举菜刀冲进屋里，她拉着大姨便跑了出去，娘的头发被人薅住，她重重地倒在了床上，尖叫咒骂嘶吼都淹没在淫荡的笑声中。二哥别弄了，这娘们怎么一动不动的？这怎么没气了？周遭的一切都陷入了沉寂，再也没了一点声音。就在我愣神时，白先生已经拿着铁锹开始填土了。白先生拍了拍高古的坟包，他笑着看向空中的娘，高举出一只手，娘慢慢地向他靠近，虚空地将自己的手放在了上面。怎么回的家？我已经完全忘记了。平日里疯疯癫癫的戴姨竟然煮了粥坐在屋里等我，我趴在她的身上哭得撕心裂肺。自我回来之后，终于可以痛快地大哭一场。吃了饭，我倒在床上，似是卸了千斤的重量，昏沉沉的就睡了过去。也不知睡了多久，门外传来突兀的敲门声，那声音急切，我怀疑再敲下去门就快坏了，急忙穿好衣服出来，看到西斜的太阳，竟是睡了整整一天。当我打开大门时，银胡子和沈麻子的婆娘就站在门外，他们的脸上满是对我的鄙夷，可却不敢迈进我家一步。死丫头，我家老头呢？这都几天了，连个家都不回，是不是你个浪蹄子勾搭的？和他那个不要脸的娘一个样，全身都是骚味。他人呢？快让我家男人出来！我掏了掏耳朵，不耐烦地说，我家可没别人，至于你们男人在哪，我怎么可能知道？在哪？当然是给我娘陪葬去了，不过我是不会说出来的。就在我想着如何应对时，大姨自我身后冲了出来，她手上拿着竹制的大扫把，胡乱向门外人的身上打着。那几个大婶被打得四处躲闪，看着正在争斗的女人们，我脑子里想的却是天又快黑了，不知道今晚又会发生什么。自家的男人找不到了，有人想要打电话报警，可他们却发现我们村里的座机竟全部不能用了，而手机也完全没有信号。有几个人想结伴去镇上报警，可在村口走了几圈后，却怎么也走不出去。恐慌的情绪四处蔓延，人们开始尝试走出村庄，可筋疲力尽的他们，最终却发现无论走哪条路，无论用什么工具，都无法离开这里。村子里全乱了。夜晚降临时，被诡异情况刺激着的人们再也承受不住，众人纷纷跑回了自己的家里。猫的叫声在村里回荡，除此之外竟格外的安静。蜷缩在家里的人们并没有注意到那些，他们拿回家烧的黄纸灰，此时竟发出了幽蓝的光芒，那光芒似是引路灯，一只猫循着光芒前行。他们兴奋地跳到那些家的房顶上，发出兴奋的叫声，如同婴孩的啼哭。白先生和我此时正在娘的坟前，他自布口袋中拿出一个碗，向里面倒入了满满的白酒，酒香扑鼻，熏得我头晕。他伸手揉搓着我的头顶，力道很轻，是我从未感受过的温柔。熊熊，我需要一些你的头发可以吗？虽然不知为何，我对他总是有着莫名的信任，不自觉的我点了点头。他拿出剪刀，剪下了一些我的头发，一根黑线将碎发束缚住，又将发束浸入了酒中，红纸被封在了碗口之上。他咬破自己的食指，用血在纸上画了个符，在血符完成的同时，红纸开始燃烧，发出幽蓝的光，将四周都照亮起来。手掌大的草人被扔进了火中，草人的眉眼与我娘极其相似。突兀的尖叫声让我忍不住捂住了耳朵。当四周恢复了黑暗时，白先生说话了，熊熊，你知道魂火索命吗？我自然是不知道。白先生也并不是真的想要我回答，他自顾自地说着，人的恶是一种孽障，大家总以为做了的事只要不被制裁，自己就永远不会有损失，可业障是永远都在的，它就是一个条线，就像烟火的影子，点燃之后会怎么样呢？烟花会在空中绽放后消失无踪，而业障也会让所有的恶都化为灰烬。想要点燃它的话，以魂为油，以魄为火，那些被点起来的孽障会让人永堕地狱，永世不得超生。他笑着回头看我，嘴角上扬得很高，想看烟花吗？接下来的2天，我一直浑浑噩噩的，除了吃饭外便一直睡觉。在我不知道的时候，银胡子家出了事。银胡子活着的时候欠了别人许多钱，他长得高大，为人也很辣，轻易的大家都不愿意招惹他，谁不借钱给他，就会被狠打一顿。借钱不还对他来说是再正常不过。村里虽然都不是什么善茬，可到底都是怕他的。银胡子媳妇在我家门外闹过之后，大家都知道银胡子找不到了，现在他人失踪了，出不去村的大家精神在高压下变得扭曲，无处发泄的人们似是找到了出口。被借过钱的人聚集在银胡子的家门外，银胡子的媳妇拿着擀面杖在门内和大伙对骂，老娘1分钱都没有，又不是我借的，和我可要不着。门外的人看他撒泼，不认账也上火气，你们是2口子，有什么不知道的？不用和这种人讲道理。大家
家伙冲进去，实在没钱就搬东西抵。这话很有号召力。银胡子媳妇哪里挡得住着许多人，很快大门就被人冲破，她被人推倒在地，眼睁睁地看着人们把屋里的家具、电器搬运一空。可一声尖叫却打断了大家伙的动作。在银家被锁住的大冰柜里，竟藏着一个女孩的尸体。开始大家惊悚的不敢查看，直到一个人颤抖的开口：“这是不是银胡子家失踪的大丫头？”有人大着胆子进了血，稍稍辨别后确认，没错，是银毛钱。毛钱是不值钱的意思。她失踪的时候14岁，也有1年多了。原来不是失踪，而是被害了，锁在自家里。这凶手怕不是？大家齐齐看向银胡子媳妇，她却在院里狂笑。这忤逆种，他爸让她伺候，她还敢反抗？一个丫头就是伺候人的命，便宜别人还不如便宜自己家人。她越说越癫狂，脸上肉都狰狞起来。银胡子让我教训教训她，我就用枕头捂住她，她挣扎的厉害，我越来越用力，可她就这么没了。我只是想让她听她爸的话，我都是为了她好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大家伙面面相觑地看着她，大家对视了几眼，纷纷搬着东西跑回了自己的家。猫们依旧每晚在各家屋顶尖叫着，他们的样子越来越兴奋。连续好几天，每天都有人失踪，有村口常对娘动手动脚的老头，有时常以打骂我娘微弱的老太婆，有想把大姨卖给别人的媒婆，有曾经差点把我拖回家里的小混子。我娘死后的第6天，村头的河水里骤然漂浮了几具尸体，他们的胸部、心脏部都有一个大大的洞，正是失踪的那些人。他们在水上漂浮，鲜血却还不断地从身上碗大的伤口里流出，那河水已变得血红，整个村子都被血腥味笼罩。村子里的人更显焦虑，活着的人家已经不多了，但依旧争吵不断，人们身上的戾气也越发重了。农村里吃食总归是能吃很久的，即便不能出村，各家的食物吃上1年怕都是有富裕的。可即便如此，也有2家因此打得头破血流。沈老大偷了隔壁家的腊肉，在对方已经找到的情况下，依旧态度蛮横。那邻居平日里本是沈老大的一个跟班，现在也不顾忌了，拿起家伙就对打了起来。争斗以1死2伤终结，其他村民对此是满脸的冷漠。尸体没有人处理，被家属同样扔到了河水里。第2天娘的头七到了，白先生坐在我的对面，我们正在吃着大姨做的炸酱面。大姨的情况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好转，现在和我简单的交流已经没有问题了。白先生过了娘的头七，我和学校请的假期就结束了，今天我就要走了。走了就别再回来了，这里不好，这是我自己的积蓄，你拿去读书，我自己用不到钱。他将一张卡推到我面前，我没有推辞，直接放进了口袋里。我看着大口吸溜面条的大姨，她的嘴角还挂着黝黑的酱汁。我会带大姨一起离开，刚我把家里的钱都找出来了，足够我们暂时的房租了。我会努力打工的，生活总归是会有办法的。吃了饭，白先生沿着小路将我们带到了村后，他将迷障解除，我和大姨顺利出了村。走远了些，再回头时，白先生依然站在那里，目送着我们。有一个女人的身影伫立在旁，我看不清她的样子，不过我想那就是我娘吧。回到学校后，我先在附近找了间房子租了下来，虽然不大，但足够我们生活了。大姨的情况虽然好了些，但还是不能出去工作的，手里还有些钱，但为了以后考虑，我除了上课外，还找了份便利店的夜班工作。夜班不耽误上课，工资也高一些。每日回到家，大姨总会揣上热乎乎的饭菜，这样的日子对我和大姨来说，都是曾经难以企及的。村子后来如何，我是从白先生的信里知道的。收到他的信，我很是意外，打开信封，里面描述了我们离开后的情况。我们离开后，白先生又在村里派发了一次符纸，他让大家把符贴在自家大门上，只说贴上后，过了今晚，村里就再也不会有事了。白先生在10里8乡都很出名，发现他还在村里时，还剩下不多的。村民们没有人不信他，他们对现在的生活充满了恐惧，如溺水者看到了绳索，大家都积极照做了。他们不知道，这些符其实是在吸收他们的气，以气聚灵，凝聚成形，魂魄融形，方可为人。而这气则都被白先生注入了我娘的魂中。夜晚降临，村民们都躲在自家的屋里，一阵风吹过，带起了森森火光，火势蔓延地极快，烧毁了各处的房屋。可那些房子里却没有听到一个呼叫声。大火烧了一整夜，等到警察和消防队赶到时，却发现原本不大的小村庄，如今已化作了尘土，整个村庄无一生还。白先生在信的最后还写道：我如今的罪孽比那些人还要崇尚许多，我终归会慢慢还的。如今趁我还活着，便陪着你娘去看看她未曾看过的景色。生来一世，总不能一直泡在苦水里。熊熊你的苦水已经尽了，接下来去过你想过的生活吧，你要幸福。信封里还加了一张照片，是白先生和我娘，他们彼此依偎着。白先生的头发全白了，脸上也多了许多皱纹，年轻的娘脸上是我从未见过的烂漫。照片的背景是壮丽的山河，几只大雁成对飞过，我想他是幸福的吧。那天在出发为娘下葬前，白先生和我讲了一个故事，事情要从那年地震说起。女孩家的房子塌了，她的爹娘和弟弟都被压死在了家里，在谷场干活的她和姐姐因为地势反而躲过了一劫难。他们有个父母在时任的干妈，无家可归的2人决定投奔，徒步走到干妈家里，满面慈悲的她收留了2人，说好不白住，只等找到活计，每月会给付租金，等原村能回去的时候就会离开。
开，一个每日笑脸的干妈，一个亲切和蔼的干哥哥，这让女孩觉得命运并没有那么糟糕。女孩很快找到了帮工的伙计，挣的虽然不多，但也是个好的开始。她还认识了镇里的一个青年，那青年是神算子收养的孤儿，他年纪相当，又都是渴望亲情的，两个年轻的心很快就走到了一起。在一个普通的晚上，女孩和姐姐房间的窗户被人撬开，一个男人跳了进来，他捆绑了姐姐的手脚，将女孩强行占有。当灯被点燃时，女孩才看清，眼前的魔鬼竟是自己的干哥哥。他以姐姐为要挟，以女孩的清白为筹码，让女孩嫁给了自己。而他的姐姐因目睹自己妹妹被人奸污而无能为力，第二天就疯了。他发现村里有很多被绑着的女人，那些女人有疯的有残的。女孩带着姐姐跑了多次，可每次都被村民给抓住送回娘家。后来女孩怀孕了，生下了一个女孩，她的禽兽丈夫连她的姐姐也不想放过她。第一次发了狠，虽然又被打了，但最终还是保下了姐姐。村子里被绑着的女人，有的死了，有的则也成了在村口抓人的一员。她有一个疯了的姐姐，有一个需要照顾的女儿。女孩变得逆来顺受，后来那男人开始卖她的身体，这村子里的男人怕是都进过她的房间，而那些女人们则对她极尽羞辱，更是不时会对她打骂。她们把自家男人辱骂自己的话，把自家男人殴打自己的手段，统统用到了女孩的身上。那她曾经的恋人呢？为什么不去救她？我发出了疑问。白先生没有回答我，只指着院子里坐着的爹，他的声音里似有魔力。熊熊他活不过今晚了，我娘他怎么办？白先生面上挂着浅笑，会一直跟在我身边，生生世世。